Hello， 我是林大力，跟 Cloudy Code 合作，用了半天时间开发出了我个人的每日的健身视频的一个推送工具。先来看一下效果。首先的话，我非常喜欢这个工具的名字，它是希腊语的 Alede，翻译成中文的话是成为最好的自己，也就是说做一件事情达到自己能力范围内的最好的一个状态。会有当天的日期，接下来会有一句非常好的这样的一个类似于鸡汤文，但是在每天健身之前有一个正能量的激励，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我所有的这个视频都是来自于我喜欢的 YouTube 的这样的一个健身博主，所以我使用了 YouTube 的 API 的一个 key。我设定的规则是每周的每一天会有不同的主题。首先，星期一是全身的这个普拉提，星期二的话也就是核心力量，星期三的话是上肢锻炼，星期四是下肢的力量，星期五的话是通过普拉提对于针对性的不同的身体部位的这样的一个锻炼。那星期六和星期天我特别要求需要有 surprise， 也就是符合我个人健身的 taste， 但是又是我之前没有健身过的视频，我希望有这样的一个 surprise 给到我，让我一直有这样的一个健身的新鲜感，但同时又是在我的一个舒适区，符合我个人的 taste 的舒适区，同时又有新鲜的这个视频能够加入进来，这样的话我的这个健身视频的数据库就会越来越好，越来越大。下面来看一下我设定的每天的这样的一个健身视频的编排结构。首先是主题，今天的主题是核心训练。第一节的话是 warm up 热身，热身之后我希望有一个有氧，能够让我的心率上去，然后再进入到主菜主要的这样的一个锻炼。接下来的话是2个 surprise， 我可以练可以不练。最后一个环节是 cool down， 让我的身体能够恢复到心率恢复到正常。每天的这个健身视频的一个编排时间，我需要是在45分钟到60分钟，是一个有效的锻炼的时间，从 warm up 到 cool down。然后接下来的话就是整个结束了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会有一个数据，也就是当天我锻炼了多少分钟，然后有多少个视频，然后这样的数据它也会反馈到这个以后的我的锻炼当中。接下来经过半个月到1个月的时间，通过第一批数据247个视频，然后再加上每天我锻炼之后有2次打分的视频加入到这个我的这个数据当中 ，AI 通过学习我的这些数据之后，它应该就能逐渐的学习到我的健身的喜好，我健身的节奏以及我健身的强度，最终能够达到能够自动给我推送符合我个人健身需求的这样的一个列表。我也非常期待下一版的一个效果。好了，假期愉快，健身愉快，拜拜。